所以小燕，就已经进入尾声了。真的，突然时光过得特别快。谁在告诉我时间都去哪了？Thank you.
是有这么就有这么年代的歌，没有像这样那种历经沧桑的歌。你好吧，我这首歌真的很让我感动，尤其是看到你那被风湿的头发，满脸的胡渣，因为能让我感受到内心中的沧桑。谢谢你让我这么感动的经历。